在陕西大荔朝一镇南寨子村，有一座建于1882年清光绪八年的民办粮仓，叫丰图义仓，由当时的东德大学士严敬宁倡议修建。粮仓坐北朝南，高14.89米，东西宽133米，南北长83米，总面积11.000平方米。慈禧太后曾御封此仓为天下第一仓，至今该粮仓作为中央储备粮库仍在使用，作为储粮重地，防水防潮十分关键。丰图义仓自建成时，其防水系统设计堪称一绝，竟达雨停即干的神奇效果。图为丰图义仓全景图。丰图义仓墙顶平面由青砖铺成，采取分段四周高中间低的结构，下雨时能巧妙地将雨水汇于中间部位。图为粮仓的仓顶，从图中可以明显看出四周高中间低的建筑形态。仓顶中间部位的最低处有一个逐渐向外倾斜的落水槽，雨水流到低处时会自然地顺着落水槽向院内排出，避免雨水四散造成仓顶积水渗水。目前落水槽用铁质漏板掩盖着，以防杂物进入水槽影响排水。落水槽从仓顶伸出后，雨水国都道相通伸向院内，并用女墙护卫，这样的水国道在整个粮仓共建有12个。图中红圈处即为部分水国道，图为一处伸向院内的水国道侧面形状。水国道与女墙相互配合，可防止雨水顺着仓库外墙流下而渗湿墙体。水国道的水槽里嵌着用铁皮卷成的半圆管，从而实现水槽的长期使用。图为从女墙上面伸出的水槽末端，每一个水槽的下面都放有一个大水缸，下雨时雨水顺着水槽可直接流入缸内，流入水缸的雨水长期存住，作为防火用水使用。图为盛满水的水缸。除了仓顶，丰图义仓的仓院场地也是四周高中间低，每逢下雨天从仓墙到院内排水通吃流畅，雨停墙院即干。古代建筑师们利用智慧设计的这种防水构造简单而科学，设计理念非常值得现代建筑工程借鉴。